学生联赛热潮 ，UBA 大专篮球联赛四强战也在小巨蛋登场喽。小巨蛋的篮球热从高中交棒给大学，同样吸引众多的球迷进场热情应援。其中卫冕军政治大学首战面对黑马万能科大的挑战，无论是经验还是战力都更胜一筹，以77-68抢下门票，连续两年晋级决赛。而去年的新人王尤爱哲的及时回归更是一大助力。爱哲的回归嘛，我觉得等一下大家也会问一下爱哲，但是今天失误好像稍多了一点，欠我很多很多杯咖啡啊。我觉得就是没有借口啦，对，不能说因为受伤或是缺席几场球而有那么多的失误，那所以我觉得我明天就是再把今天的修正好，然后去准备明天的冠军赛。至于万能科大今年队史首度闯进四强，可惜小巨蛋首战失利，但教练吴凤成仍给予本届打出惊奇的子弟兵们大大的肯定。那今天的过程之中，虽然说还是会有一些美中不足的地方，但我给他们的表现就是100分。对，我们第一次来这边打比赛，所以很多人没有经验打比赛，但是教练跟我们说不要给自己太多压力。万能科大将继续拼季军战，力求推进队史最佳成绩，而政治大学则是要在冠军战捍卫大专联赛的王者宝座，寻求2连霸。华视新闻张俊慧、林文台北报道。我是林文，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，记得收看五二动起来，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